吃。哥，看我手。哎，还不错，但是我喜欢你飒一点。飒一点？那你看着我眼睛。哇哦，飒到我嘞！那我们再弄一个炫酷一点的。你爪子，你没动气了呀？怕无归期，怕空欢喜，怕来的不是你，怕没有奇迹。要不你还是把我删了吧，不要惊讶，问命令我发出这句话。